話直說1分鐘。醫務衛生局正考慮對公營醫療收費作出調整，預計將公布調整方案，當中已對門診部分檢查項目，如電腦掃描、磁力共振及超聲波檢查等，改為按項收費，並由市民承擔部分費用。急症室和住院病人的相關檢查仍將免費，確保緊急醫療需求不受影響。這項措施旨在減少公共醫療資源被濫用，縮短輪候時間，並確保醫療資源能夠優先分配給真正有需要的病人。隨着人口老化及慢性病患者的增加，公營醫療的負擔只會愈來愈重。政府醫療開支已突破每年1000億港元，在資源有限的情況，適度調整收費，確保醫療資源能夠優先分配給真正需要的病人，同時提升整體醫療體系的可持續性發展。然而，對於基層市民而言，即使部分收費仍可能帶來負擔，因此政府應確保對綜援受助人、75歲以上長者及其他有特殊需要人士提供豁免或大幅度資助，避免弱勢群體因經濟原因而無法獲得必要的醫療檢查。值得關注的是，現實情景下，病情發展難以預測，部分患者初診時可能屬於較低優先級，但後來病情惡化，若因收費問題而影響檢查安排，恐怕會耽誤治療。此外，若門診檢查開始收費，部分市民可能會選擇轉向急症室求醫，藉此獲取免費檢查。因此，政府需要制定明確的指引，讓醫護人員能夠有效辨別真正的急症患者，避免資源被濫用。此外，應加強宣傳和公眾教育，讓市民了解合理使用醫療服務的重要性，以減少不必要的急症室求診。如果大家對呢個議題有任何意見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再見。